萬物蔬菜養生補，飲食多樣經理調。白菜利尿解毒素，黃瓜減肥有成效。蘿蔔燒食開脾胃，蘑菇抑制癌細胞。清熱解毒馬齒草，鹽醋防毒消炎好。夏藥絲瓜通脈絡，芹菜能降血壓高。花生能降膽固醇，生理飯後化痰好。木耳抗癌素中酚，蓮藕除煩解酒妙。山楂減肥除疝氣，山藥益腎降糖尿。利腸通便食豬血，氣短虛弱吃山藥。營養豐富胡蘿蔔，常吃身體不顯露。紫茄驅風通經絡，禽蛋益智營養高。常吃瓜子美容顏，多食芝麻抗衰老。柿子止咳潤心肺，解酒醒酒有妙招。健脾益氣食葡萄，秋食月色人不老。海帶預防白血病，去脂寒壓也很好。赤豆解毒醫痔瘡，綠豆解暑降溫妙。老年便秘用蘆葦，婦女美容不易老。白菊明目又平肝，黃菊泡茶把熱消。高壓低壓慈菜花，眼底出血慈菜熬。金針花蕾治黃豆，清身降火如淺好。蘿蔔化痰清脹氣，瓜豆消腫又利尿。紅棗補氣養心血，熬竹加棗皮膚好。生津安神竹烏梅，潤肺烏發吃核桃。預防中風食紫菜，護腦血管土豆好。菠菜含鐵補血藥，預防貧血抗衰老。枸杞全身都是寶，延年益壽離不了。老年莫忘吃紅薯，通便防癌有機效。清熱解毒吃香椿，健脾理氣效果好。堅持常食西紅柿，黑斑雀子自然消。健身益體無花果，果葉藥用價值高。孕後腫痛泡茶飲，痔瘡脫肛分洗好。鎮咳祛痰食冬瓜，水腫腎炎也治療。南瓜消炎補益氣，養生驅病非常妙。經常不斷吃豆渣，預防癌症亦妙招。養生三字經清晨起，莫慌忙，伸伸懶腰再起床。床邊坐，別住急，半分鐘後再站起。溫開水，喝半杯，血脈通暢最寶貴。大小便要排空，清腸排毒垃圾清。吃早餐很重要，而早更要營養好。日出後晨練儀，空氣新鮮利身體。只梳頭，乾洗臉，頭腦清醒注容顏。洗洗鼻，揉揉眼，遠離感冒和花眼。齒常扣，舌常轉，生津開胃此固堅。保健穴，常按摩，健身驅病好處多。大步走，小步跑，一天慢步比較好。循漸進，持之，常年堅持必然靚。戒吸煙，限喝酒，心胸開闊不發愁。午飯後睡一覺，自我調節減疲勞。晚餐少而清淡，有利健康和睡眠。晚飯後散散步，身心放鬆舒睡眠。睡覺前泡泡腳，按摩湧泉勝吃藥。重健康在心理，心理健康數第一。有愛心要牢記，淡泊人生有意義。保青春養天年，合家幸福到永遠。中醫養生是以傳統中醫理論為指導，遵循陰陽五行生化收藏之變化規律，對人體進行科學調養，保持生命健康活力。閒來無事，背一背老中醫的飲食順口溜，從傳統智慧裏找到屬於自己的那道養生佳品吧。